创业节目看得我心里小鹿乱撞，这是进错《铁宠偶像剧》频道了吗？哼，我竟然磕到了糖配一脸，给我五福情侣牌面！啊！燃烧了我的地气魂！想看他俩晋级，加油！啊！这俩是可爱长大的吧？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！来人！ 真的胰岛素拿来！快闭嘴吧，你们！按照我们的这个节目的规则，四位投资人，两位反对票，那就只能和江小姐您说一声抱歉了。没关系，其实我这次来这个节目就没有做成功融资的打算。 我只是想借这个节目，让更多的人重新认识到我们步云霞这个老品牌，认识我们全新的系列 For Young，认可我们叶国民老厂长、我还有小武这种老少两代人组在一起的创业团队，知道我们传承和创新的态度，我来的任务就完成了。谢谢大家。哇，这个可是真的没有意想得到啊。 原来江小姐是来打广告的呀！江湖还是江湖？这会不会影响他们卖鞋呀？啊！张师傅，你看，那些弹幕里面，网友们都在说怎样可以买到步云霞欧样的。江湖把这个创业综艺当成了步云霞新品发布会使用。那投资。 不是他的吗的，哇，真厉害！啊,啊，这就完了、啊？什么都没捞着，这不白去了吗？哎，好好，王总您稍等稍等啊，厂长，哎，和田商贸的王总来电，要谈谈的新品，您跟他说说。 王总、啊，王总，喂喂，喂啊王啊王总啊，这是有订单上门呐，可不嘛，人家说要下单五万双呢，五<呀>万双，<呀>是是是是是，哎，我们的这个面料啊，应该说是，啊国防级别的，哎呀。 真没想到啊，邪狗妹妹还是不按常理出牌啊！师弟，啊，你看看你，整个录制过程当中，不是如坐针毡，就是呆若木鸡。作为一个过来人，我给你点建议吧：你要是现在追出去，那就什么可能都有；你要是不动，那可就一点可能都没有。 我帮你拿着吧。嗯。呃，这个我帮你扔了。好，谢谢啊。哦哦，我摩托车就在那边停着，我送你回去吧。哎呀，没事儿，我就几步路的事儿，地铁站在前面很近呢，没事。走。嗯，那这我拿回厂里去。啊，也行。行，那你早点回去吧，走了，拜拜。 你怎么在这儿？没回家吗？哦，我我我想着咱们今天这么顺利，一块儿去吃个庆功宴，就在你家楼下有个海鲜餐厅，我一直都想带你去。小五，你那天跟我说的话，我很感动。在我最困难的时候，遇到了老杨、九爷、你，还有小七，我这一路走来，无论是遇到什么事情，你们都站在我的身边，陪着我。 帮我，我真的很感激。我把你，不对，把你们当成是我的兄弟，就像是铁哥们儿一样。老杨还有九爷就像是我的哥哥，你和小七就像是我的弟弟，你能懂吗？你就从来都没有考虑过我吗，江湖？ 以后你还是我的好弟弟，好朋友。早点回去吧，下次我请你吃饭啊、哦。